平安。在这个礼拜天，牧师分享的信息特别在耶稣基督的复活节。耶稣的复活对你有什么关系？耶稣的复活能够让你的生命复活吗？能够让你的事业复活吗？让你的情感复活吗？能够让你的亲子关系恢复吗？当牧师讲到说这个宇宙是何等的浩大的时候，你看讲到一个太阳星系，太阳还一直在跑，包括在银河宇宙是如此的伟大，而且用10万倍的光速这样子跑一个银河系要1年，可是用10万倍的光速跑到旅行家1号，跑到太阳系以外190亿公里，只要0.6秒。有这样的速度，要跑1年跑完一个银河系，而整个宇宙还有2000亿颗银河系。这样的上帝的创造的大能，让耶稣基督的复活是绝对没有问题的。那能够让耶稣复活，也能够让你我复活。所以在今天，我们不但要思想耶稣基督的复活，还有耶稣复活他的权柄跟他的能力是什么。那牧师讲到权柄当中，我们有看到权是指我们的权责义务，我们要做的一个指挥的力量。柄是所有植物的花跟柄中间柄连到根基的部分，所以柄代表与主体相连。所以我们讲到权柄的时候，我们每一个人都跟耶稣基督相连，而耶稣基督的全能就在我们的身上。所以耶稣的权柄呢，第一个在耶稣说我父爱我，而且为遵守天父的命令。所以一个权柄的来源就是你一定要明白是天父爱我们，耶稣爱我们，而且我们遵守天父的命令，遵守耶稣的命令，所以你舍去的都能得回来。耶稣能够舍去他的生命，而且能得回他的生命，这就是耶稣最大的他的权柄来的法源。在马太福音28章，耶稣说天上地下的权柄都赐给我了。当耶稣基督完成他的大功的时候，权柄天上也给他了。感谢主。那在马太福音，耶稣差派他的门徒出去，每个门徒都医病赶鬼，赶出污鬼。为什么？耶稣不但领受权柄，而且能够分赐权柄给我们。所以我们有耶稣基督的权柄，就要连结于耶稣基督之上，我们就行使他的权柄，医病赶鬼。那另外你要更明白耶稣基督的能力。在圣经上好几处记载说，在神凡事都能。还记得箴言门的故事吗？也就是财主要进这个城里面，他要在正常的城门在6点钟就关了，旁边还有个小门，小门是给人进去的，也许8点钟接着人进来的。可是骆驼就没办法进去，骆驼第一个要跪下来。所以财主不但代表你财务丰盛，而且代表你有比别人更多的一些恩典，譬如说你更多的知识或者更多的学问，这些你要进天国吗？第一个你要跪下来，骆驼要先跪下来才能过那个门。第二个要把很多的包袱把它拿掉。如果你有身上很多的包袱，有批评，有论断，有嫉妒，有金钱，也有情欲的，这都要拿下来，谦卑的拉进到天国里面去。财主，我们每个都是财主，不光只有钱，还有很多很丰盛的老我的包袱都要把它拿掉。第二个，在这讲到一个哑巴鬼的爸爸对耶稣说：“我信不足。”耶稣说：“在信的凡事都能。”弟兄姐妹，我们每个人都像那哑巴鬼的父亲。其实很多时候我们对耶稣有信心，但信不足，所以我们需要耶稣来帮助。我们不要假装我们都信，很有信心，信的不足就宣告，就是怎么帮助，耶稣就会来帮助。那第三个，耶稣自己本身在客西马尼园，耶稣本身是100%的神性，100%的人性。以他人性的部分，他也不想走这个客西马尼园这个苦悲这条死伤之路，然后送上生命，然后赎上代价。他的人性的部分是不舍得，可是他的神性说只要顺从你的旨意。所以这也告诉我们说，很多时候我们在碰到很多的难处冲击的时候，我们人性当中我们是不想做的，可
就是你要依靠神性来胜过他。耶稣基督得胜了。很多时候我们如果说神性也得不了，我们没办法完全靠着神性的时候，我们就赶快呼求说耶稣来帮助我们，就像亚巴的父亲一样，求神来帮助，基督就来帮助。那最后的经典就是我们看到骨子上的活是有水、有耳、有舌超级的造子真的很有恩典。也就是说，我们每一个人要有水，有那个圣灵的恩典，要生命的流动，恩雨大降。你一定要抓住那个生命的流，生命不是死水，是一种流，就像冲浪的人会抓到浪头冲下来一样。所以你人生当中的浪潮起来的时候，你要看准了，抓到浪头一泻而下。所以你生命中要有圣灵的水的运行，你生命中要有耳朵能够听，专心的听，清心的听，而且听能够谦卑明辨，虚心学习。如果你听也没有听进去，代表你已经不需要再学了。人生有这么多的学问，都需要更多的学习。还有你要有舌头，舌头是能够说话的，谨言慎行，用爱心当作出口，而且话语中没有闪失。所以今天在这复活节信息里面，最后我要各位用古字来看，就是你一定要有圣灵的水流，同时你也要流出去，恩典都是要流出去。第二个，有耳朵专心的，有耳听的都当听，舌头说出经典美好的话，同时仔细看耶稣的权柄的，他法源来自于哪里？看耶稣基督的能力，因为他凡事都成。愿上帝赐福各位，把这个 PPT 再仔细看一下，成为你本周的帮助。上帝赐福你，阿们。